我今天要讲的是交通工具，分别为海、陆、空。海上分别为海上和海下。海上有帆船、渔船和轮船，海下有半潜艇跟潜水艇。陆有公共、私人。公共有火车、公车、捷运；私人有轿车、机车、脚踏车。空有民用和军用。民用是飞机和直升机，军用是战斗机和喷射机。谢谢大家。